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快跑会吃。今天准备去坡上，也就是野外去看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找到什么新奇的野菜之类的东西。现在跟着我走吧。这个坡上野外的土地大部分都是杂草丛生。我在这里找到另外一种野菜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这个地皮菜。现在还不是很多，再过几天来非常多。到时候来找一点这个地皮菜来做一道美食。这边有一棵洋槐树已经开发了，好多。今天就摘一些回家用洋槐花来做一道美食吧。现在槐花也已经摘回来了，准备开始来做。先把这个槐花摘下来吧。摘好以后放入淡盐水中泡一下，这样可以去除一些小虫子。然后2荆条切成小段，小米椒也切断，大蒜切成片。准备小碗一个，打3到4个鸡蛋，放一点胡椒粉。其实胡椒粉也可以不用放，把鸡蛋打散。提前烧一点开水，把槐花放下去汆烫一下，捞出之后把槐花里面的水攥干。热锅温油，先把鸡蛋液倒下去，先把鸡蛋煎好。煎好之后，先起锅待用。锅中另外烧油，放入大蒜爆香，再倒入青红椒，把青红椒先爆熟。青椒要放一点盐，要不然不容易入味。直到青红椒炒熟，当青椒颜色变绿的时候，倒入鸡蛋、槐花。翻炒均匀。这道菜不需要其他的调料，只放一点盐调味起锅。一道非常清香的槐花菜就做好了。真的好好吃，好香，从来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。如果不喜欢吃辣，可以将这个小米椒换成红色的那种灯笼椒。其实这个槐花的做法有很多种，大家如果喜欢，记得点赞并关注我。关注我之后就可以看到更多的关于槐花的做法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